一首陈静的《王》送给大家。哟，他曾是个王者，后来说声算了，拱手让位兵马大权，还让别人攥着。他从不与人纷争，他早已看待输赢，如今脸上比以往多了几分沧桑。他曾经年少轻狂，为的江山疯狂，为了称王多少年来只有钢刀陪在身旁，当血流成不止，战争仍未停止，身旁兄弟胆将或征战而死。他得到的江山放弃多少他最清楚，敢于选择玩落，哪还后退的路，一路过关斩将，将有时也身负重伤，双手攒了鲜血却阻挡不了方向。从他单枪匹马直到一方称霸，他问我自己出了名，你还得到了什么？兄弟也有背叛，但多数还在身边，征战多人兄弟，但是他们尸骨未寒。他得到的这一切也付出应有代价，但是结果却成为不想看到的反差。身旁的人陆续离开，还有几人陪伴，得到的反而只有这半壁江山。半壁江山有多远，他想问他却不敢，他错了，但他自己还是错了。他向往的世界已经变成黑色的。这样一首另类送给大家。